97年餐饮老板娘，六一店里滑铁卢的一天都干些啥？ Hello， 姐妹们，这2天回贵阳了，然后每天都在下雨，我身上还爆发了荨麻疹，养死了老天爷，所以没怎么拍视频。但是呢，今天要做一个六一活动，因为我买了非常多的玩具，还请了一个很专业的育儿老师。今天我们就好好记录一下这个六一福神小约会是什么样子。昨天化了一个美美的妆，结果外面哭哭下雨没出门，然后我妹还特意到我家给我做了一顿饭。 今天穿的有点商务啊，发现这个版型好的外套真的很显身材。先去把我之前的证件照拿了。扫哪里交呢？拿到了，嘿嘿，终于有好看的身份证了。啊，下雨了，活动还怎么举行呀？好烦呀，为什么要下雨？ 好了，什么情况也不能耽误吃吧。我看网上说沙县小吃的鸡腿饭是最佳减脂餐，但是我们店的沙县已经给干垮了，所以我也点了一个照烧鸡腿饭，里面确实是蛋白质、蔬菜都有。一会儿会有人来的，对吧？孩子们还没放学呢，一会儿就出太阳了。家人们，雨一直下到3、4点，所以决定把活动推迟到第2天。经常来我们店打卡的漂亮姐姐，每次都穿的超级潮流，然后带着她的小狗过来。我看看你咋嫩白，还是提前送了小玩具给明天做预告。嗨，大家，今年6一真的是遭遇滑铁卢了，我期待明天一定是个好天气。今天真的收的蛮早的，所以我就把我的快递全都拿上来了，攒了1个星期的，我就来看看有些什么吧。这个呢是现在非常火的一个发卡，是非常的海岛风，它可以这样竖着戴。 然后横着戴的话，它就是从2边都能看得到。这个颜色的话，日常戴出去也是不会太夸张。这个呢是在网上种草的一个唇釉。我买了一个这样的小背心，然后加一条这种满印花的裙子。没有上身图啊，因为我根本看不上。 下一件的话是一个也是无袖的一个小背心，这个红色背心居然还可以，就是它这个位置是遮斜方肌的。我又换了一套白的穿搭，就这身就给人感觉很休闲很飘逸。再下一套是小个子里面我比较常刷到的那个切高夹，一套就是这个样子，真的很搭，很适合度假。再戴一个那个草帽，整体是这样，我下面没有画鞋啊，就是在一个海岛游这样子。 OK， 那今天的开箱就是这些啦，你们等我的6一 Vlog， 姐妹们，拜拜。